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爱说电影的爱电影》，我是大 K。今天啊，我们继续来说系列电影《杀破狼》中的第二部。在这一部中，杀破狼的无解与无奈继续缠绕着剧中的各个人物，邪恶势力与正义力量在无解命格、人性善恶的笼罩下，演绎出怎样的因果宿命？让我们做好准备，收拾好心情，开启第二场血脉喷张的打戏之旅。香港啊，平均每年有620个失踪人口消失的无影无踪。偶尔被找出的一两具缺肝少肺的尸体，揭示着制造这些失踪案的背后，有着一个结构森严、规模庞大的人体器官走私组织。这个组织甚至牵扯到境外势力，一所坐落在泰国的监狱。从香港失踪的人口会在第一时间送到这个监狱中看押起来，随时等候着卖家前来索取需要的器官。而监狱的老大高进，则是这个拍卖器官组织的合伙人之一。这天呀，监狱来了一位不速之客，一脸懵逼的被冲了澡、拍了照、画了押、入了党，分分钟光荣的成为了一名无期徒刑犯。而他就是《杀破狼一》中的七杀阿基，《杀破狼二》中的卧底警员阿杰。曾经杀人无数的阿基，受到高人点化，光荣的成为了香港皇家警察，并加入了更为光荣的卧底部门。好了，不瞎扯了，这两人其实完全没有关系，都是吴京少爷饰演的而已。杀破狼每一部都讲述着独立的故事，只不过都遵循了杀破狼的命格罢了。好了，言归正传，阿杰一脸委屈地说，我是香港警察，可惜泰国人的英语不太好，中文更不溜，没人理睬他，他深感大事不妙，于是打翻了狱警试图逃脱。可是监狱也是个卧虎藏龙的地儿啊，半路杀出来了个托尼贾，是的，就是那个东南亚李连杰托尼贾。他饰演狱警阿猜，虽为狱警，但也是武林高手，三下五除二竟然制服了阿杰，得到了狱长暧昧的一瞥。虽然这个狱警练就一身武艺，可是依旧生活在泰国的底层社会，就连狱警的工作都是他女儿的干爹光头哥介绍才得到的。更为可怜的是，他的女儿患有血癌，急需找到合适的骨髓进行移植手术，而阿猜做梦都想不到，刚刚被他打倒的卧底阿杰便是他们苦寻几年来唯一配型成功的骨髓捐献者。阿杰作为香港皇家的卧底，怎么会被关进泰国的监狱呢？原来阿杰卧底的就是这个贩卖器官的组织。这个贩卖器官组织的幕后老大侯文刚刚哥是一位奄奄一息的心脏病患者，由于他的心脏即将彻底衰竭，需要换心，可他的血型竟然是比 RH 阴性熊猫血型还要罕见的孟买血型，据说全国也就不到30例，所以一直无法找到合适的器官源头，这也是他多年来从事贩卖器官的原因之一，为自己寻找合适的器官源。而又是一场令人无奈的巧合，寻找几十年心源的刚哥却与他的亲弟弟洪文彪配对成功，求生欲望极其强烈的刚哥准备对标弟下手，虽然他跟弟弟情同手足，虽然他跟弟弟从没有矛盾，可是这一切跟生命比起来太过于渺小了。标弟得知自己被选中后准备逃跑，而卧底在刚哥身边的阿杰接到任务，就是将标弟绑了带回泰国的监狱。阿杰卧底多年，觉得这次终于可以一网打尽的机会，于是汇报给了自己的上线警察陈国华。华哥带着手下的警察小弟等在准备绑人的地方等着收网，可是一番激烈的枪战，标弟虽然被警方救走了，可是阿杰却暴露了卧底身份，于是就被刚哥送进了这个泰国监狱，并让他的合作伙伴监狱长好好的照顾他。这边没有得到标弟的心脏，刚哥也是岌岌可危，于是让监狱长打电话威胁警察头子华哥交出标弟，不然卧底阿杰就会被大卸八块。这下华哥慌了，因为阿杰不仅是他的跟班小弟，更是他的亲侄子，于是他开始了疯狂的寻侄之路。刚哥主动找到了华哥，一番对话坦白了一切，并再次要求他交出标弟给他换心，否则他死阿杰陪葬。这边阿杰也没闲着，求生欲促使他在大闹监狱，最终抢了一部狱警的手机，在最后被制服的时刻拨通了他叔华哥的电话。华哥定位了阿杰的手机，得知他人在泰国，便只身前往去救大侄子。与此同时，心力憔悴的刚哥也派手下冷血杀手绑架了躺在病床上的标弟，准备随时进行换心手术。而这边被安排进监狱的华哥没和阿杰说上几句话，便被监狱长发现了。这下可是好，人没救出来，自己也成了阶下囚，差点被捅了马蜂窝。就在华哥正要被结束生命的那一刻，手握心源的刚哥开始出来嘚瑟，就是这么一瞎嘚瑟，让他失去了已经到手的心脏，当然也送了自己的老命。身为商人的刚哥不放过任何一个赚钱的机会，华哥跟大侄子阿杰两条生龙活虎的生命，这心啊、肝啊、肺啊的应该值不少钱，于是他让监狱长给这俩人也卖了，再赚上一笔，就没有当场结束他们的生命。结果被送到屠宰场的两位又是强烈的求生欲让他们挣脱了枷锁，加之送他们来的狱警阿猜和光头哥也是良心发现出手相救，结果华哥叔侄俩和光头哥顺利逃脱，阿猜却被屠宰场的屠夫们扣下，
逃过一劫的三人纷纷来到医院，拥有主角光环的阿杰稍作调整，便走上了救人家报仇的道路。他绑了一个刚哥的小弟，知道了刚哥的行踪，然后一路跟着刚哥来到了准备做心脏手术的医院。刚到医院便遇到了在门口站岗的飞刀小弟。飞刀小弟虽然武功了得，可是跟阿杰打还是欠点的火候，三下五除二便被撂倒，失去了飞刀小弟的保护，刚哥也就成了软柿子，被阿杰绑了用来交换在屠宰场的阿猜。江院长无奈只得带着阿猜及一队人马赶往医院救刚哥，到医院就是一场恶战，阿猜和阿杰三下五除二清除了江院长带来的一众小喽啰，于是开始了和江院长的决战。决战前还有着戏剧性的一幕，阿杰告诉了阿猜他的血型与他女儿配对成功，他就是阿猜一直苦寻的骨髓捐献者，于是希望瞬间充满了阿猜心中，战斗力加倍。镜头在阿猜、阿杰以及监狱长三人的激战与刚哥在冰床上的挣扎来回切换，最终监狱长被阿杰两人勒死在半空中，而刚哥也因为心力憔悴从而引发视神经衰竭而死在了病房中。多年后，一个长大的女儿回忆着决战当晚发生的一切，她说她在曼谷见到了狼，一切都显得如此不可思议，可是她因为身体里流淌着阿猜与阿杰两个最勇敢男人的血，她神奇地活了下来。至此影片结束。比起第一部杀破狼命格的任达华、甄子丹、洪金宝三人，本片并无真正意义上的主角，或者说本片的命运线更加的错综复杂，几个主要角色之间两条线索将多达六人的命运紧紧联系在一起，从最初两两对立的局面一直到最后拧成一股力量，且角色之间的命运走势也像极了第一部，一步错步步错，步步紧逼的情节走向。古天乐与龚硕良兄弟、任达华与吴京、托尼贾与吴京等等之间多种联系与矛盾的钥匙，一人的走向则牵动了数人，几人之间的联系使得电影的故事极具戏剧张力，剧情也顺其饱满起来。这部《杀破狼二》演足了两个小时，角色刻画与情节被填得满满当当。最后值得一提的是，本片虽为《杀破狼》系列第二部，可是距离第一部已经过去了十年之久，同时导演还换了人选，或许是出于商业因素的考量，本片的结局还是更加趋近于大团圆式的，不像《杀破狼》第一部中正邪两道各取其一来作为主角命运的终章。不过虽然这种略显俗套的大团圆式结局使得电影在戏剧性和冲击力方面略有遗憾，但是在关于生命的坚守和冲破困境的勇气方面的探讨依旧值得人们思考与肯定。片中任达华的断掌之痛也呼应了第一部任达华刀穿手掌的惨象，而正是这种精神才更能说明只要咬紧牙关冲破障碍，往后的生命将会大为不同。好了，乡亲们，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下次节目我们将会为您带来杀破狼系列的终章。如果您喜欢我的讲解，请各位衣食父母点赞订阅，如果您有什么建议请在下方留言，我是大 K， 我们下期再见。